天哪！美联储大力缩表，币圈快死了，交易量创2年新低，以太坊强撑1500，只为合并，其中套路要小心。比特币市占比继续缩水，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尊敬的面粉们好，今天你们赚钱了吗？实不相瞒，面具人最近都觉得赚钱难，主要是加密货币的盘面现在震荡频率太高，上下震得太密集，基本就是庄家们强控。这几天你们看盘面，很明显的可以看出来，无论是比特币还是以太坊，基本都是以小拉一波，然后杀回马枪为主。大家看图，看我画黄线的地方，很明显可以看出来操盘的痕迹。给你们来个小拉伸，然后直接就狠狠地砸下去。而且就算它拉，你们看啊，它拉伸的幅度也不大，但是砸的却是非常狠。这种现象一方面是显示了庄家们手上的资金不足，但是他们还想赚钱，所以他们才用小拉大砸的方式套利。另外一方面也显示出了市场信心不足，那就是只要一拉上去就会有人出货，所以盘面拉不起来，比特币显示出这种状态尤其的明显。以太坊还能好点，主要是因为以太坊有合并的这个事在撑着，所以很多人都想赌一把以太坊合并能大拉。但是以太坊合并真的能大拉吗？面具人，我发现了一些比较诡异的关键点啊。今天咱们就来说说这个事儿，包括美联储马上要缩表的事儿啊。仔细听好了，非常重要啊。能不能让你赚钱不好说，但是我至少能让你不冒风险。来，各位听好了，等一下，节目开始之前，请检查一下你们是否打开了屏幕下方的点赞、订阅小铃铛，否则没及时跟上节奏，那你们就吃大亏了。那顺便把今天这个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那都是可以卖钱的 NFT 哦。还有小活动，就是我会在节目中随机说一个数字，你们听到了以后在留言区回复，包括你狐狸钱包地址，我就会从答对的人当中抽取1名，赠送 Eternal Bro 的召唤石一颗，价值150美金哦。想要的话就积极留言试试你的手气吧。 OK， 先来讲一个新闻，那就是美联储缩表啊。缩表是缩减资产负债表的简称，指的是银行减少资产负债表规模的行为，类似于中国的去杠杆，就是减少全行业负债。大家互相借的钱少了，也就不存在还不来钱的问题，这样就降低系统性风险。缩表也显示出对市场发展信心不足，觉得大家赚的钱不足以还债，而且缩表会降低社会整体的发展速度，好处是去杠杆求稳。无论中国、美国都一样，
中国这几年搞去杠杆，你明显可以感觉到中国的老百姓生意不好做了，社会发展缓慢了，而且缩表会导致美元变贵，所以当初借美元的人就会被割一刀。而恰好大部分的金融机构都是借钱操作的，所以缩表对金融市场的打击力度是不小的。而美联储将在本周加大缩表的力度，这意味着美联储要开始抛售最近3年积蓄的国库券。根据其缩表计划，美联储将把每月到期不续的国债和抵押贷款支持证券 MBS 额度上限分别提高到600亿美元和350亿美元。同时，在息票到期额度低于每月上限时，会使用3260亿美元的国库券持仓来补充。9月份将首次减持国库券，差不多要减持164亿美元的国库券。10月份再减持136亿美元，这将是2023年9月之前最大规模的减持，所以美债的利率还会上升，美债会变得更是抢手，那么就会抢夺股市币圈的资金。币圈就不用说了，币圈的抗风险能力大家也是有目共睹的。一旦社会环境发生变化，政策发生变化，加密货币是第一个先给你表演跳楼的。没有产业依托，纯靠炒作共识是币圈目前的现状，它当然没有抗风险能力了。股票为什么每次跌了还能起来？加密货币跌下去想起来比生孩子还难。因为股票依托的是实体公司有造血能力，币圈没有。所以你看，政策压力变大，加密货币的交易量就直线下滑。加密货币资产交易量已经达到了2年最低水平了。加密货币在8月平均下跌了近15%，它是今年8月全球表现最差的资产，位于图表的最底部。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面具人我以后的投资方向是看向产业型的 Web3 项目了。这是大环境。我们再来说说以太坊啊。很多人都觉得以太坊合并了就是要大涨了，是不是？但是面具人我发现了一个坑，那就是以太坊的合并是分段进行的。首次升级将于9月6号启动，随后会在9月10号到20号前后完成主网合并。那么也就是说，你可以把以太坊的合并看作3个阶段才能完成的。这3个时间节点对于韭菜来说都是大事啊，那都是大利好啊，是不是？大部分人都是这么认为的，对吧？问题又回来了，币圈目前就是韭菜市场，说白了是要给韭菜制造情绪，然后再配合拉盘，然后再收割，是不是？根据交易心理学来看，当大家认为能赚钱的时候，那就是应该收割的时候。很多人都等着9月6号会大涨，是不是？那么实际上9月6号有可能不涨，甚至大跌。
而这种跌是纯粹情绪性的，你也别怕对市场不利。以太坊毕竟是老牌产品，而且利好还没出尽，先砸穿，然后再配合合并完成，普天同庆，暴拉一波，让韭菜们后悔死。哎，谁让你跌的时候不买呢？合并利好摆在这里，你为啥就不坚定信仰呢？而且之前还有一个消息，就是以太坊最大的矿商宣布不支持分叉，而且会关闭矿池。理论上来说 ，ETH 合并最受伤的就是矿工矿商，对吧？但是为啥这个最大的矿池反而宁可自割也要支持以太坊合并呢？那这背后一定是有巨大利益驱动的。既然是最大的矿池，那么他手里一定有海量的币。既然合并是无法避免的，那我作为最大的矿商能做的事也只有利用手里的资源把利益最大化了。不如和以太坊官方勾兑一下，砸砸盘，操纵市场，来换取更大的利润，这是明智的选择，而且他砸盘也不怕。如果确定是联合坐庄，操纵市场，那么大矿商的作用就是迅速把币价砸下去，制造爆仓，或者骗韭菜割肉，让韭菜交出筹码，然后再杠杆拉上来，最后造成韭菜后悔没入场，然后追高。这个里面的利益是巨大的，而且现在资金量少，交易量低，是很容易砸盘拉盘的，所以我觉得先砸后拉的可能性不小。当然了，现在这个市场就是这样，纯投机，所以我不太建议用大仓位去玩。还是等市场整体变好了，或者是有产业型的项目出来了，可以多投些。今天就这样吧，如果有合适的入场时机，我会在会员群公布的。因为做油管拍摄、剪辑、审核下来几个小时，点位早就过去了，所以如果你想跟紧我的操作，避免风险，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G 搜索并添加 ID maskman118 或者 little1986045办理会员入群手续，或者你们还是可以跟着一些土狗激情群啊，梭哈干。祝你好运，再见。